撒哈拉以南的非洲是一些现存最野蛮、最凶猛的动物的家园。河马这个名字在希腊语中是水马的意思。河马实际上和鲸鱼的关系更近，它们有强大的游泳能力和在陆地上的奔跑能力，它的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50千米。由于河马和鳄鱼都生活在撒哈拉以南非洲的同一处浅水区，所以鳄鱼和河马会越来越多地共享它们的栖息地，在同一栖息地肯定会有争斗。事实证明并非如此。首先，河马是素食主义者，每天吃草，鳄鱼不在他们的菜单上，他们也一点都不怕鳄鱼，甚至偶尔会折磨和戏弄鳄鱼。即使是最大的鳄鱼也很难拿下肌肉发达、外面包裹着厚皮的河马。虽然鳄鱼会吃河马幼崽，但他们不会想过要吃成年河马。那么为什么河马能容忍鳄鱼呢？为什么鳄鱼不收拾东西去找一个新的没有河马的河流呢？这两者找到了一种共存的方式，一种互惠互利的关系。河马需要很多食物来维持它们庞大的体型，让成群的其他食草动物来享用它们的食物并不符合它们的利益。如果偶尔有斑马或野羚羊被鳄鱼吃掉，那就少了一张和河马共享青草的嘴。那么鳄鱼有什么好处呢？尽管河马脾气暴躁，但对其他食草动物来说，它们的存在却令人平静，几乎令人放心。当其他种群看到一群河马在湖边喝水时，它们更有可能认为那里是安全的，并靠近早已在那儿等待的鳄鱼。但河马和鳄鱼并不是唯一一种尽管不和却必须生活在一起的动物。猫鼬在埋头挖掘觅食的时候，每当卷尾鸟看到猫鼬的天敌时，卷尾鸟便会向猫鼬发出警报。埋头挖掘蝎子的猫鼬听到警报后会立刻逃出，成功帮助猫鼬躲过天敌的猎杀。而卷尾鸟也能从猫鼬扒开的土中获得一些虫子吃。可卷尾鸟并不完全诚实，有时看到猫鼬挖出虫子，无论有没天敌来，它都会发出警报声，将猫鼬吓得窜回洞穴中，然后自己美美的饱餐一顿。如果猫鼬被骗了太多次，它们就会把卷尾鸟当成坑货，并最终会无视卷尾鸟的警报。谢谢观看，下次见。